生活中总有许多的苦说不出，感情里总有许多的痛不能表露，懦弱的流泪不如微笑着面对，艰难的徘徊不如果断的决定，有些事总要放下才能解脱，有些人总要淡忘才能快乐。换一扇窗口，也许有更美的风景，换一种火把，也许有更好的心情。有舍才有得，有苦才知甜，有痛才惜缘，有经历才懂生活。让你流泪让你痛苦的不是爱，而是伤害。爱你的人舍不得让你哭，不爱你的人你哭了他也不会在乎，爱你的人也许默默无言，可是你的一举一动都牵引着他的视线。不爱你的人就算承诺一千个美好的未来，最后都变成荒芜的等待。爱不是用嘴说的，而是用心做的，那个愿意哄你笑怕你哭的才是真爱你的人。如果相遇是为了别离，我宁愿选择擦肩而过不让泪水滑落。如果相守是个传奇，我什么也不会说。一个人生活为了爱的传说，我不曾懦弱，我不怕蹉跎，却最终输给了你的冷漠。回忆的轮廓圈点着属于我们的一路悲喜交错，苍白的许诺嘲笑着我的执着，也许这一切都是文字惹的祸。你已逃脱，我却泪眼滂沱，泪落有几分，心疼有几寸。两人相遇是不可多得的缘分，挂念有几分，守候有几轮。两人相爱是几世修来的福分，相爱的人不要轻易说离分，心会疼泪会冷。相爱的人不要有伤痕，关上了心门再也寻不回那份真。懂得感恩，用一份真诚守一世情深，珍惜缘分不给回忆留下一丝余恨。请用心珍惜深爱你的那个人，落泪的时候需要的是静静的陪伴，总有一双手给你柔软的温暖，无助的时候需要的是默默的支撑，总有一个人懂你的心海波澜。朋友之间最大的幸福莫过于快乐可以分享，痛苦可以分担，爱你关心你才会心甘情愿，懂你珍惜你才会心系永远。不言不语间思念在继续，不惊不扰间陪伴一直在。有一种陪伴不是在身边，而是心与心相连。有一种灵气跨越万水千山天涯咫尺间彼此取暖。真情真意让心靠岸不再走远，相念相依让爱眷恋不再盘旋。指尖下的情缘触碰的是人性最真的一面，没有谎言。海天而隔的两岸给彼此一个热烈的拥抱，以胜万语千言，微笑着想念，安心着温暖，期待着一个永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